2015年羊年除夕就要到了，吴亦凡在这里给大家拜个早年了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。那么2015年央视春晚发起了五湖四海同唱难忘今宵的视频征集活动，欢迎大家踊跃参加并上传您的视频，您的视频将有机会出现在2015年央视春晚的节目里，欢迎你们踊跃参加哦，谢谢大家。